买菜，下雨了呗，下雨，鲜多多的，倒酒，快酒了，香西瓜，还有兰花，还很亮呢，还不能喝奶呢，入九蚊嘛，一次九蚊，我就温 A 嘛，本地的，有腿还有不上去。最后一条。唔衰咯，我夠啦。然后我拿2箱香椰菜。这次鸡蛋放好了。放好了，你放好啊。又来拿面了。我们拿向你送这个的。啊，送？是的，送几块。送几块呢？他可能就挣一点点这个。又来批发，一般都是这几个点连在一起。这么小的生蚝，41块，散卖4块多，兰花不漂亮。对啊，都是嘛。有问他呀。这个做什么的？好像第一次看见这个，像树根一样，没见过，没吃过。60番哦。你喝奶了嘛？冇少了嘛？那奶我还跟人有那椰的呢啦。这个白椰菜花，一共2箱特价，还好我们一上，它有的有一点点损伤，所以它便宜点卖。这是2箱，12个，21块，22块了。前面这个也肯定开餐馆，买好多油、面粉。煎蛋，这个蛋黄，这个红色的蛋，他们说红色的蛋黄好一点，黄色的比白色的蛋好一点。丰富的早餐没吃吐司很久了。煎蛋，今天买了这个黄色那种鸡蛋，没有给老五拿的，上次给他拿烂了。拿烂回来就有的吃。这个是买的酱，没做酱很久。自己做的酱保存不久。冬天时候没什么东西吃，就买自己做酱。夏天多有东西吃就不做酱。有冬眠了是吧？早上有个送餐，姑且在那。然后我去送其他镇的。今天早上有50担，然后菜还没来得及，拿来
还没开始切开，什么菜都没有。昨天切好的刚好用完，还以为今天呢一早来吃了早餐就切，没吃完早餐那餐就来。这西兰花30，今天早上买3箱，买3箱32，买1箱就30。有好多这个不知道好不好吃。回来了，有时候担心这么久还没来，就要看一下，看见他收了钱了，又算一下他多少分钟才到。下过一点雨，那我刚才还淋花。昨天那里是吧？是的，是他邻居是吧？就是对面。对面。可能那个邻居说他那菜那些不是好吃，所以他就过来要改。冰箱又有问题，老是响。刚才这个冰箱这个温度一直不下，老五打了电话叫师傅来，刚打了他就所以说下降，很气人的是吧？是啊，刚才49一直不下，又响，烧，炸牛丝，椒盐鱿鱼，椒盐虾，包馄饨，冰箱还是烂掉，连那个什么，那个风扇叶都不转啊，连那个风扇又要叫他，刚才还以为好了，那个温度下降了下到41，吃了40，都不转了那个风扇。饺子，我是看老五有没有烂的拿来吃午餐。牛丝，这也是牛丝。午餐1条半死，老五吃巧克力。我说你不吃东西，他说随便吃一点就可以。那个时候不舍得吃，现在就拼命的吃了。没有拼命，就大方一点吃。儿子叫你不要吃这么多甜的，久吃一下就好了。叫我买多一点饭食吃。好像粉叔在那个忙里说，以前呢连饭都吃不香，现在又就不要吃那么多饭，吃饭呢不好。刚才服务员说，昨天最后那张糖吃那张，说我们吃过他周围的。最好吃就是我们这里的中国餐嘛。所以我就奖励我一块朱古力，我说你们这些客人太给面子我。他又不是这里的，他是路过去旅游，看见一大部旅游车，是我们这里就好了，经常来下单。可以压吗？可以。有一点酸，稍微有一点酸。老五问过我的表妹，这里种有一棵，有一次托人家带过来，哇，真的非常好吃，又甜。磨刀，切叉烧。来了，还有一筐还在烧，新鲜出炉，好香。这里用很多叉烧，就是
一个没了嘛？呃，这么少啊，今天。因为这个猪肉不一样，这猪肉打水打得厉害，老虎说。夸张啊！拿货来的，买货的那些就没有那么多水，搞得没成品。服务员今天也是两母子回来，他的儿子读高中，下一年就上大学。现在去他们那个镇送餐，他们就是那个镇。他说他儿子第一次去那个镇，由他带去。这个自己来拿。这个雞佬麵啊！啊？嗰隻唔喺銀。这个送我们这里的。今天也是2个送餐。Hello。又没事来检查一下没事了，也是有150块啦，这只是车费。老外从家里开车来就算。就是所以有时候哎。白白，那有什么办法？那不懂就是又请人接，你也没办法的。最后还来这样送餐，也是另外一个镇。上次老虎就是送他的给阿蛇桌子了，罚了250块，所以今天要小心一点哦。今天要小心一点啊！今天要小心一点，慢一点。甜酸猪肉、咕噜肉、夏威夷饭。芙蓉。9点半了，准备下班。吃饱饭又早上买的菜还没有放好，又把那些野菜呀、西兰花又放好。今天切掉1箱西兰花，差不多用完。今天也比较忙。